关注前程密码，了解全球财经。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钱道。7月6号，也就是昨天星期一，美元指数呢是持续的走弱啊，我们的在岸人民币、离岸人民币日内的升值都超过了几个月以来的新高。而这个美元指数啊，在今年的3月20号达成了102.997高度以后，是持续的走弱。今天呢又回调了4个多点。其实在钱道来看啊，美元指数的走弱绝对不是一个短期的事情啊，我相信会是未来3到5年一个长期的一个过程。为什么这么来讲？其实这个美联储啊，今年这个自从实行无限量化宽松 QE 政策以来，它已经有5.2万亿美元陆续的流入了市场。美联储出台了9大救市政策，希望呢以这个无限印钞票的方式来换取经济复苏的时间。但是美国大家都知道，现在2次疫情爆发啊，日检测新冠感染人数已经高达5万多人，总感染人数已经超过了300万人，多数州啊已经重新关闭了。这个川普总统啊，他是寄希望于早一点重启经济，复工复产，这个希望几近破灭。美国经济呢，现在全面重启应该是遥遥无期。美股呢，当然现在是暴涨，大家都知道，那只不过是放水的结果，是属于虚假的繁荣嘛。因为如果说没有经济复苏的背书的话，那崩盘那肯定是迟早的事情啊。假设这个美国政府如果说它不堪经济重负，然后不得不启动最后一根救命稻草的话，出台负利率政策，那我估计这个美元指数啊肯定会打地，黄金肯定会暴涨，这个美元的国际信用啊也会大打折扣的。这些问题啊，钱道在前面几期节目里面都曾经详细介绍。那么今天这期节目呢，钱道呢就跟朋友们交流一下美元的霸权体系到底是怎么回事。如果说要打破美元的霸权，我们呢现在还有多少路要走？实际上啊，美元的霸权它不仅仅只是美元，它是国际通用货币，更重要的是什么呢？是美元它打造了一个全球叫 SWIFT 系统，一个支付体系，全称叫什么呢？叫做环球同业银行金融电讯协会。这个协会啊，它是成立于1973年的5月，总部呢是设在比利时的布鲁塞尔啊，在美国、荷兰啊，包括瑞士，分别设立了3个数据中心。这个 SWIFT 系统我们怎么形容它呢？打个不恰当的比喻啊，其实这个 SWIFT 系统啊，就相当于一个贯穿于全球金融体系的一个神经系统。就是在全球的贸易往来当中啊，全球的银行啊都是在这个体系当中进行结算货款。因为这个体系它是美国控制的，所以大家想一想啊，如果美国看哪个国家不爽了，把这个国家的金融体系剔除出这个系统，那就相当于阻断了这个国家的银行和全球其他银行的一个联络。那么在这家银行开户的客户，你既没有办法向其他的银行汇款，也没有办法在这家银行收款。这就等于说啊，就切断了这个国家跟国际上其他国家的一个贸易往来。有了对这个 SWIFT 系统的控制权以后啊，美国你要想制裁其他国家，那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容易的事情。那只要切断其他国家货币国际流通就可以了。你比如说伊朗啊，被美国制裁，一个能源大国这么多年都没有办法和其他国家正常贸易往来。朝鲜也一样啊，被这个 SWIFT 除名，国家代码被删除了，那就等于在世界银行系统中根本就没有这个国家。俄罗斯也是因为上了美国的黑名单，所有针对俄罗斯的国际汇款都需要汇款银行层层报备啊，基本上把这个汇款方啊、接收方啊以及汇款的这个账目查的一个底朝天。正常国家 SWIFT 汇款大概是3到5天嘛，俄罗斯要需要1个多月啊。这些国家在支付体系啊被美国设置了很多的支付障碍，经济基本上都受到了很多的损失
啊，这么多年都给美国掐着脖子，是受尽了美国的气。可能有这个朋友会问呢，你说要不用他这个体系不就完了吗？是吧？各个国家你说重新打造一个支付体系啊，这个其实就说到点子上了啊。但是问题是什么呢？重新打造一个系统容易，但是你这个系统如果说让所有的国家让大家都认可你，那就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大家要清楚啊，美国对 SWIFT 支付系统的一个控制是跟美元呢在全球货币体系当中的地位密切相关的。美元它是国际大宗商品的结算货币啊，比如原油就是跟美元挂钩的。那美元是其他国家最重要的一个外汇储备货币，同时美国现在呢不可否认还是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很多国家它相信美国，相信美元，有的国家甚至只认可美元啊，这就是美元信用的基础，也就是美国控制 SWIFT 系统的一个基础。当然呢，这个众所周知啊，美国现在今非昔比了，美国衰弱了，美元的信用降低了。就看现在美国的现状，那我相信任何一个国家都不敢完全打包票，美国未来就一定能够走出经济衰退的泥潭。如果世界上只有一个 SWIFT 结算系统，那无疑对世界上其他国家来说的话，那都是有巨大风险的。其实啊，你就算美国它没有衰退，全球如果只有一个 SWIFT 的结算系统，那其他国家就不得不仰其鼻息啊。你跟美国只要稍微不对付啊，他就会挥起制裁的大棒。你就像这个伊朗、朝鲜、俄罗斯这么多年是深受其害，你就算是美国的那些同盟小弟，其实表面上啊他们都维系着跟美国的关系，但是稍微有一点实力的，大家想一想，谁愿意久居人下呢？中国有句老话，天大地大，吃饭最大啊，跟着你混，如果说有了银子捞，那大家都会认你做大哥。如果跟着你混，你自身经济都难保了，那谁还会真的跟你一起陪葬？更何况呢，你看啊，这2年美国是到处退群，从当年的全球化领导者变成了贸易保护主义者，对同盟小弟也一样翻脸不认人啊！这些年打日本，让日本的经济增长消失了30年，打欧盟，威胁要从德国撤军，增加欧盟的关税啊，甚至加拿大，他也提高了铝进口关税。所以啊，天下苦情久矣，到底怎么去打破美元霸权体系，其实是世界上绝大多数国家都早就已经考虑的事情。去美元化早就在全球范围内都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了。比如欧洲吧，欧洲央行主导的 TIPS 支付系统2018年就推出了啊，已经在欧元区19个国家内部使用。只是目前呢 TIPS 只能够适用于欧元区。欧洲央行啊，它也期望啊未来可以拓展到其他国家啊，能够其他的货币也可以用。俄罗斯最近的2年呢，也在积极的开发相关的系统啊，叫 SPFS。俄罗斯的央行金融系统传输系统已经基本上都弄好了。咱们中国啊有自己的 CIPS 系统，人民币跨境支付系统，上线已经4年了。这个 CIPS 系统呢，已经处理业务超过400万笔，处理的金额呢也超过了100万亿人民币。但是呢，这些跨境支付系统啊，跟这个美国主导的 SWIFT 系统相比，确实还比较弱小。最关键的是什么呢？就大家都在各自为政，这样就不利于长远发展。所以啊，如果说要想真正打破美元的霸权，关键是各个国家各自为政的这个跨境支付系统要能够做好对接，这就需要大家都能够坐下来，平心静气的去谈判、去磋商，能够达成谅解了。去年呢，咱们国家跟俄罗斯跨境支付系统就已经在磋商对接了。这个中国外汇交易中心和莫斯科交易所集团是在去年的11月19号，在咱们中国的上海签署了谅解备忘录。我想中俄之间这个对接应该是水到渠成的事情。
俄罗斯当时呢提出了金砖国家建立一个全新的跨境支付系统想把印度拉进来。这个印度呢大家都知道这个国家现在最近正在闹小孩的脾气，他是总想捞好处不想付出。我想呢这个给印度呢一些时间消化能不能抓住机会那是他们自己的事情。如果说还是一味的不清楚自己的定位，我想受损失的最终只可能是他们自己让他们好好想一想。毕竟在目前的这个世界，只有通力合作那才是大趋势。所以要尽快对接跨境支付系统，这才是对抗美国主导 SWIFT 结算系统的唯一法宝，也是咱们人民币国际化的必经之路。在这个世界上其实很现实，你不管是个人也好，国家也罢，实力才是唯一的硬通货。有了实力，那你的货币地位也就起来了，你的国际地位也一样会提高。所以在这里呢，钱道呢由衷的祝愿咱们国家越来越繁荣昌盛，咱们老百姓口袋里的钱越来越多，越来越富裕。你看现在这个股市也起来了牛市来了。所以呢，在这里钱道祝大家呢都赚得盆满钵满。好的，感谢收看我的节目，朋友们再见。